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易。今天我们要过来这地方，抓鱼。这地方我们来了，这是第三次了，但是下面的场景都还可以。今天我们再过来碰碰运气，等一下我们整理好就下去。现在这个汽车轮胎这里这个没什么气，我们先冲一下，要不然呢气不够的话等一下会翻掉的，因为放机子在上面。这个有点难绑，现在，但是必须要绑，不绑不行的这个。先洗一下这个潜水镜。今天我们还是拿着运动相机下去，等一下把水下面的画面拍给大家看看，看看等一下抓到什么鱼。好了，现在开始出发。
好，现在起来了，就抓了几条，没有多少。 黄刺鱼，还有桂鱼，就这几条了，没有什么鱼今天。好吧，本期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吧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帮我点一下关注，转发一下，谢谢大家，下期我们再见。